Did you come to my fucking show and just say the price up so you fucking stupid? 周鹏鹏粉丝抢嚼个屁，爱戴人骂回去，超派全场欢呼。英国天后爱戴儿正在美国赌城驻唱，粉丝超近距离欣赏天籁美声，超幸福。艾戴尔一向对粉丝超 nice， 但这位粉丝真的是惹火他了。六月是同志骄傲月，促进 LGBTQ 平权。纽约正在举办同志大游行，艾戴尔一向支持同志，没想到有恐同粉丝在赌城演唱会对他喊 Price sucks， 天后生气呛回去乔派。